谁能想到，当初为了一口吃的被卖身的丫头，如今却成了这大燕江山最尊贵的皇太后。恍惚间，我想起很多年前永远都吃不饱的日子，13个兄弟每人一碗咸菜粥，吃得喷香，而我只能端着一碗照得见人影的稀粥。那年我7岁，最大的念想就是吃顿饱的。院子里13个兄弟追着打闹，在我爹眼里，我娘不是婆姨，是下崽的母猪，而我弟弟们的碗里稠得能插住筷子。丫头片子不用出大力，那是享福的命。多灌2瓢水就不饿了。弟弟们也不干活，凭啥他们就能吃稠的？娘一条皱疙瘩敲在我手背上，眼珠子一瞪：“你弟那是带把儿的，将来要顶门立户，正是长骨头的时候。你个赔钱货，怎么他们比？”我缩在墙角，外头传来敲锣打鼓的声音，是镇上的刘秀才中了举人的喜报，贴满了半条街。读书有什么用？我家13个儿子，只要有1个出息，就能一人得道，鸡连鸡犬升天。13个哥哥哪有读书的料？天天逃课去河里摸鱼，上山掏鸟，家里就5亩水田，要养活20多张嘴。一场大旱过后，地里裂得像乌龟壳，粮缸底能跑老鼠。去邻村舅公家借粮，熬过荒年就好了。我的眼睛亮了，终于能喝上口稠的了。想着想着，口水都流下来。我从日头高悬等到月亮升起，爹没回来，回来的是村里人抬着的一扇门板，他们说我爹掉进河里淹死了。我心里空落落的，念想断了。我娘疯了一样扑上去嚎，还没等我回过神，她眼睛红得滴血，一把将我拖到院子当中，抄起了门后的烧火棍。扫把星，你这讨债的白眼狼，你还我男人！村里的人都看着，没一个人上来拉我，全在地上。爹死了，娘要我死，我好像真的要死了。二妮，大哥不知从哪儿摸出2个土饼，塞进我手里，快吃，别噎着。我狼吞虎咽，差点没背过气去。二妮，好好活下去，哥往后一定再给你找吃的。第2天，娘让我回屋了，不是心软，是家里那一堆脏衣裳没人洗，猪草没人割。我重新端起了那碗清得见底的稀粥，在日复一日的咒骂声里，像根野草一样熬着。直到那个下午，我在坡上锄地，大哥像被鬼撵一样狂奔而来。二妮，娘要把你卖了，什么？现在就跑，永远别再回来。他脸煞白，一把将几个土饼子塞进我怀里，让我快跑。我懵了，大哥推了我一把，眼里满是惊恐。我信大哥，我撒腿就跑，连头都不敢回，一头扎进了乱葬岗。白天躲着，夜里才敢出来扒拉坟前的贡品。我闭着眼往嘴里塞，噎得直翻白眼。在坟地里熬了5天，实在熬不住了，偷偷摸回了村，却看到了一幕让我浑身冰凉。我娘穿着一身刺眼的红粗布衣裳，我那13个哥哥弟弟欢天喜地爬上牛车，车子动了，尘土扬起来，迷了我的眼。看见没？老韩家的改嫁去青石峪啦。那杀猪的胡老六丑是丑点儿，可人家顿顿有肉，这是掉进福窝喽。我站在角落，头发打结，浑身脏得像个野小子。我啃着饼子，眼神却死死盯着牛车消失的方向。去城里兴许有条活路，虎毒还不食子。我不信娘真的会扔下我。我一路乞讨，逢人就问青石峪，终于在镇上的集市口，肉腥味冲天。我一眼就看见了我娘，她穿着体面的新衣裳，正站在一个满脸横肉的丑男人旁边，脸上堆着我从未见过的笑。我怯生生地看向那个女人，哪来的小叫花子，滚！娘身子一僵，抬头看见是我，脸上红一阵白一阵。那天晚上，我这辈子头一次吃饱，黄灿灿的糙米饭，上面还放着好几片白花花的肥肉，我吃的头都抬不起来，恨不得把碗舔穿。吃吧，养好了身子才有力气。屠户虽然脸臭，但也没缺我吃穿。我以为这就是好日子了，我拼命干活，想要留在这个家。几个月后，脸上长了肉，皮肤白了，个子也抽条了。我娘看我的眼神却一天比一天冷，一天比一天毒。直到那个雷雨交加的夜晚，我梦见自己被扔进了猪圈，现实比梦更恶心。酒臭味伴随着粗重的喘息，在狭小的屋里炸开。你娘的老树皮早都裂开了，一点滋味都没有。乖乖听话，顿顿有肉吃。不听话，一家人都给我去喝西北风。我绝望的流泪，黑暗中我看不清他的脸，只闻到令人作呕的酒气，逃不掉。哭个屁！老子哄你吃供你穿，把你养得水灵灵的，不就是为了尝个鲜吗？为求屠户停下，拼命点头。胡老六突然松开了手，今儿先记着，再养养。我像条快死的鱼，他扫了我一眼，甩门而去。我缩在床上，脸色煞白，抖了一夜。天一亮，我红着眼找到我娘。娘，屠户昨晚闯进来，叫你不安分，是不是诚心想拆了这个家？你还要
你还要不要脸？我疼得全成一团，我不明白，我什么都没做啊。屠户就靠在门边看，那双三角眼挂在满脸横肉的脸上，一脸阴笑。他就看着娘教训我，扫把星，半句阻拦都没有。他们走后，我躲在墙角，眼泪流干了。凭什么女人就该受这种苦？世道不公，我偏要活出个人样。门外传来熟悉的跑步声，是大哥。他本该在镇上做工，却突然跑回来。走，再也别回来。他把一袋窝头塞给我。我捧着窝窝头，手在抖，我攥着袋子，眼泪又一次掉了下来。大哥是这吃人的世道里最后一点暖。我抱着那袋窝窝头，像抱着最后一点念想，一头撞开后门。那吃人的家，我不要了。我头也不回地跑出青石峪。听老人说，要活命得去繁华的地方。敢问天下哪里最繁华？天子脚下，京城啊！我要走出这座吃人的山，我要替大哥，替我自己看看外头的世道究竟是个什么样。这就是京城。哥，我到了，我会好好活。可我刚走近，守门的兵爷就一竿子拦过来。滚！乞丐流民不准进城。我缩在城墙根，跟一群老乞丐挤在一起，每天伸着破碗求一口馊饭。这天下了小雨，我饿得眼前发黑。一辆轻尾马车从官道上飞驰过来，我饿得头昏眼花，什么都顾不上了。我踉跄地冲出去，扑通跪在路中间。行行好吧，给口吃的吧。马受了惊，一声嘶鸣，马蹄子踢过来，我听见骨头咔嚓一声，疼得我眼前一黑。赶车的小厮跳下来就骂：小叫花子不要命了！我家姑娘有什么闪失，你10条命都赔不起。车帘子掀开了，先跳下来一个绿衣丫鬟，接着一只白皙的手轻轻掀开车帘，那刻雨似乎都停了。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样的人，像画里的仙子。那是我第一次见小姐，她看了我一眼，吩咐了丫鬟把碎银子扔进我面前。我浑身一僵，心里一惊。那些老乞丐说过，给这么多银子就是要你的命。姑娘，我卖命前能不能先吃饱了啊？傻孩子，没人要你的命。我愣住了，呆呆地看着他。这么小就出来讨饭，家里你也很苦吧？我没有家。跟我走吧，以后不会再让你挨饿了。我就这样跟着那辆轻尾马车走进了京城，走进了我这辈子想都不敢想的地方——侯府。丫鬟带我洗了澡，换上了一身干干净净的新衣裳，料子又软又滑。我摸着袖子，手脚都不知道该往哪儿放。小姐是侯府的嫡长女，闺名唤作沈婉宁。夜里，她点着蜡烛，拉着我坐在榻边说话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低下头，声音像蚊子。我叫二妮。她拉起我的手，在手心里一笔一画的写：以后你就跟我姓沈，名叫燕宁。愿燕宁如归巢，一世安宁。我呆住了，看着手心，好像那3个字真的在发光。沈燕宁。我以为我会被分去干粗活，洗碗、扫地、倒夜香，可小姐却把我留在她身边，在她院子里做些轻松的洒扫。每个月还有10个铜钱。我捧着第一份月钱，感觉像在做梦，生怕梦醒了又要回到那个吃人的猪肉摊。更让我没想到的是，闲下来的时候，小姐会叫我到书房教我认字。这是人，这是活。人活一世，不能只盯着脚下的泥，还要抬头看看天。那些曾经离我10万8千里的道理，就这样随着墨香一点点浸润了我的心田。我紧紧攥着衣角，书里不只有字，还有路。日子一天天过，可府里有些人心却飘了。小姐的贴身丫鬟红玉偷偷爬上了大公子的床，成了姨娘。那天，小姐眉眼间带着几分低落，我想起了当初娘骂我的话：红玉就是不知羞耻，是不要脸的狐狸精。燕宁，人各有志，那是他自己选的路。既然他愿，我们作为局外人，应当口下留德。女人何苦再为难女人？自古男子3妻4妾，天经地义。可女子连择夫的权利都没有，这世道本就对女子不公。我似懂非懂，只牢牢记住一句话：不能在背后论人是非。也是从那天起，我才明白，当初胡老六对我做的事，根本不是我的错，错的是他们，错的是这个对女子不公的世道。这世间的秤从一开始就歪了，所有的规矩都偏着男子那一方。红玉走后，我变成了小姐身边最贴身的丫鬟。小姐教我琴棋书画，陪我念书识字。在侯府的这几年，是我这辈子最像人的日子。
我以为我会永远陪着小姐，看着她嫁得如意郎君，幸福一生。直到那个鲜衣怒马的少年出现，像一颗石子砸破了平静的湖面。他是国公府世子陆凌风，5相之年，他随老国公远赴边疆历练，这一去就是整整5年。归来时，他已是风度翩翩的弱冠少年，可与他一同归来的还有一位异族少女。婉宁，她是阿依莫，在边境救过我的命。他竟自己脚下一崴，重重摔在地上。姐姐，就算不喜我，也该给世子一些颜面，为何要如此羞辱我呢？你胡说！我家小姐根本没碰你。住口！小姐却轻轻拉住我的衣袖，我眼睁睁看着陆凌风小心翼翼地扶起阿依木，低声安慰着：“没人能欺负你。”异族妖女，竟敢陷害我家小姐！那一刻，我觉得那个曾经在小姐口中完美无缺的世子，也不过是凡夫俗子。我怎能让小姐平白受这种冤枉气？我断然不会眼睁睁看着。揣着一腔怒火，我在国公府门口蹲了整整2日。这京城的玩意儿倒比我们那边有趣多了。以后我就是世子府的主母，这些都该是我的。我家小姐是世子的救命恩人，以后世子妃之位非我家小姐莫属。那侯府小姐根本不配。让你装，让你欺负我家小姐！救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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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臭河水够你喝一壶了，长点记性。我偷偷溜回侯府，我以为自己做的神不知鬼不觉，直到我推开小姐的房门，烛光下，她神情淡漠，像结了冰。沈燕宁，你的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吗？我哪有错？我只是不想让您受委屈，他都那样陷害您了。你罔顾性命，行事冲动，不计后果。若是被人当场抓住，你还有命在吗？你死了，我怎么办？小姐，我错了。可您与世子青梅竹马，如今他另觅新欢，难道小姐也要认命，与那妖女共侍一夫吗？燕宁，有时候眼睛看到的，并不一定就是真的。2天后，一个坏消息传来，听说那异族姑娘被捞起来后一直昏迷不醒，官府已经开始查案了，还在现场发现了刻有咱们侯府标识的玉佩。我攥紧了衣角，指尖冰凉，心一点点往下沉。我没想到事情会闹到这个地步。沈婉宁，阿依莫落水之事，你侯府脱不了干系。今日我便要带你回去对岸。侯爷端坐正位，脸色铁青。爹，是女儿做的，是我心生嫉妒，派燕宁教训她，要罚就罚我，与她无关。侯爷，是我推的，是奴婢自己的主意。混账！为了争男人害人性命，来人，去家法！侯爷饶命！要打就打奴婢，不关小姐的事。哼，这侯府哪有你一个奴婢说话的份儿？且慢，那犯罪之人已投井自尽，本世子自会去府衙撤案，不与侯府为难。下定。我被人死死按在地上，眼睁睁看着数到第30下，心里只剩悔恨与坚定。往后行事绝不再留半分把柄。记住这次教训了吗？日子一晃半月，这日陆凌风下了拜帖，约小姐次日去城外踏青。小姐别去，他为了那个妖女差点害死你，他已经脏了。你呀，真是让我惯坏了，说话越来越没规矩。阿依木是邻国派来的戏子。阿依木是邻国派来的戏子，他接近凌风是为了编防图。凌风将计就计，这是陛下的密旨，一场戏而已。名单没到手，所有人都要演到底。现在懂了吗？肆意妄为，终究害人害己。奴婢记住了，往后绝不莽撞，不再留把柄。知道错就好，起来吧。既然陆世子没变心，那这踏青自然是要去的。我陪着小姐一同前往城郊。世子有礼了。婉宁，久等了。我守在不远处。你就是沈燕宁吧？嫉恶如仇，敢推细作下河的狠丫头。是又如何？佩服，那女人我早想收拾了，还是你厉害。抬头瞪过去，对上一双含笑的眼睛，是一个年轻侍卫，剑眉星目，英气勃勃。
在下韩静，世子爷贴身侍卫。韩静，清静寡欲，与物无争，好名字。我爹说，人活一世，求长久不易，求平安难得。韩静这名字像颗小石子，轻轻投进我心里，漾开了一圈涟漪。我脸上那点强撑的凶相顿时就挂不住了。眼前的少年郎身姿挺拔，剑眉下那双眼睛亮得像落进了星子，正含笑望着我。自那日踏青后，我和韩静便熟络了起来。国公府与侯府相隔不远，他常找由头过来看我。世子和小姐需要传递书信物件时，我们便以3声布谷鸟叫为暗号，那是只属于我们2个人的秘密信号。转眼便是初夏，小姐的吉吉礼尽了，府里上下一派喜气洋洋。这是世子给你家小姐的及笄之礼。这是给你的。我们堂堂一等侍卫大人还懂这个，手艺跟庙门口老爷子学的吧？还有，你脸红什么？燕宁，府里嬷嬷都说世子娶了小姐，你要被收作妾室的。世子身份尊贵，做妾室有什么不好？你宁愿做世子的妾，也不愿嫁给我吗？也不愿嫁给我吗？是我韩静3媒6聘8抬大轿娶回来的正妻。你听好了，我沈燕宁要的是一个从始至终眼里心里只有我一个的男人，不用金山银银，不用多厉害。好，沈燕宁，你听着，我韩静此生绝不负你，待你及笄，我便请媒人上门提亲。小姐的及笄礼尽了，世子提前送来了贺礼。小姐嘴上不说，可那笑意藏都藏不住。小姐，你这会儿心是让世子爷勾走了吧？燕宁又取笑我，等着吧，明年你及笄，我就把你送出去。韩静早跟我和世子求过了，要娶你。我不嫁人，我要永远陪着小姐。我的小姐本与我素不相识，却把我从幼时的泥沼里拉了出来，还替我谋划好了一辈子。我何其有幸才能遇见她。转眼已是初春，侯府里张灯结彩，5天后就是小姐大婚的日子，而我也迎来了我的及笄礼。想着我和韩静往后的小日子，觉得路全是亮的。这是我娘留给我的，她说遇到想守一辈子的姑娘，就给她带上。陛下派世子去外交剿匪，等我归来就正式上门提亲。什么时候动身？马上就走，3天定凯旋归来，绝不耽误大婚。好，我等你，你一定要平平安安。剿匪的人数改了吗？回殿下，改好了，对外只说100匪寇，实际是2000死士，全是殿下您的人。陆凌风敢跟孤强女人，就得有死的觉悟，这次他必须有去无回。世子没回来，韩静也没回来，整个侯府静得可怕，红绸在风中猎猎作响，像是在嘲笑这场即将落空的喜事。小姐，燕宁姑娘，国公府来人了，是老国公爷亲自来了。婚约作废，退婚！我女儿有何错？当初哭着喊着求娶的是你们，婚姻大事岂能儿戏？国公爷，要退婚，可以让陆凌风亲自来跟我说，或者他根本就来不了了吧？好孩子，是我陆家对不住你。若有来世，你们再做夫妻吧。来世2个字像2道惊雷，剧痛瞬间席卷心头。小姐夺门而出，我急忙抬脚跟上，我们一路跑到国公府。故作坚强的小姐终于绷不住，哭得撕心裂肺，痛不欲生。谁能相信，在边疆杀敌，无数的骁勇士子竟会死在区区匪寇手里？世子不在了，那韩静呢？韩静又在何处？我疯了一样冲到后门，门开了，是韩静，那个曾经神采飞扬的少年郎，面色蜡黄。小姐，韩静无能，没能护住世子爷。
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们中了埋伏，兵部的情报是假的，那伙土匪根本不止100人，是2000多装备精良的死士。韩静，走，我来断后。全不行，勾住山坡，走。狮子身中10几刀，拼死把我推了出来，让我回来报信。小姐，小姐，你醒醒！小姐，你可算醒了，吓死我了！这是世子生前写的，本想回来之后交给小姐。人都死了，还有什么意义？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定远侯之女沈氏婉宁温婉贤淑，特赐婚于当朝太子赵桓，封为太子妃，择日完婚。钦此。臣女真是好福气啊！谢主了，居然能嫁太子，以后就是太子妃了。燕宁，等我入了东宫，你就嫁给韩静吧。我的燕宁值得最好的。小姐，我不嫁，我要一辈子陪着你，我哪儿也不去。那年春山薄装碎一树人烟，傻丫头，我想喝银耳羹了。沈侯爷，你还看不明白吗？这是太子的手段。太子为强娶婉宁，竟勾结兵部谎报军情，设局坑杀我儿子。那2000匪寇分明就是太子豢养的私兵，此仇不报，誓不为人。沈大人，恳请助我一臂之力。太子心狠手辣，全是皇后在背后撑腰。现在边境冲突不断，陛下还要依靠皇后的父亲裴老将军出征讨敌，绝不可能对皇后、太子下手。太子结党营私，权倾朝野，我也无可奈何呀。太子，既然是太子，我要告诉带他走，就算去天涯海角，也不能让他嫁给那个杀人凶手。鹤顶红入口封侯，他连半分后悔的机会都没给自己留。黄泉路冷，不忍他独行。多少能嫁什么的？20倍。沈婉宁真死了，该不会是不想嫁给姑玩的把戏吧？开棺，让姑瞧瞧这京城第一美人死了是个什么模样！晦气，真死了，真是扫兴。赵岩，今日你开棺验尸之辱，他日我沈燕宁必让你跪着还会。求侯爷送燕宁进宫选秀。燕宁，你这是何苦？宫里吃人不吐骨头，你一个姑娘家怎么扛得住？奴婢不是丫鬟，我是侯爷您流落在外的嫡女沈燕宁。你说什么？小姐的仇，陆弟子的仇，侯爷您不想报吗？国公爷需要后宫一把刀，我就是那把刀。我烂命一条，败了我认命。我要让太子和皇后血债血偿。好，好。从今日起，你就是我沈某失而复得的嫡女沈燕宁。起来吧，我的女儿。再见了，韩景。送儿妮的花轿，去年就烧了。下辈子我们再做夫妻。2个月后，3年大选，我的名字在秀女名册最末，却也最扎眼。大选那日，我站在末尾，一身素净，只在陛下目光扫过时，抬起脸，露出一个与小姐有5分像，却更破碎的侧影。沈氏燕宁，留牌子，封美人。我在侍寝牌被翻到的前夜，故意染了风寒。沈美人风寒若需静养数月，切不可劳神。我搬进了西六宫最角落的揽月阁，四面漏风，冬冷夏热，吃的是带着馊味的冷饭。真是烂泥扶不上墙，占着美人的位分，连陛下的面都不敢见，活该在这冷宫里发霉。皇后派来监视我宫女春兰，日日指桑骂槐，嫌我烂泥扶不上墙，冷吧，饿吧，痛吧，你骂得越狠，皇后就越放心。如今的贤妃靠着诡异的熏香在宫里横着走，我也看着皇后一面摆着贤良的架子，一面跟贤妃斗得你死我活。
像2只抢食的乌眼鸡。忍，沈燕宁，你要忍常人所不能忍。忍够了，戏该开场了。第2年开春，春兰，开箱梳妆。哟，娘娘这是病糊涂了，还是回光返照啊？这时冷时热的天，非要来御花园，早干啥去了？现在才想起来争宠，死要面子。看什么看？你也配去凑贤妃娘娘的热闹？看看自己那穷酸样。本宫今日倒是开了眼，一个奴才也配对着主子指手画脚。奴婢给贤妃娘娘请安，奴婢方才是在教训自家不争气的主子，绝无冒犯娘娘之意啊。沈美人倒是好脾气，由着一条狗骑到头上吠。你凭什么打我？我是皇后娘娘的人！来人，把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狗奴才打死！打死了，本宫亲自去跟皇后娘娘解释。你可真能耐，能让一条狗骑到头上。本宫今日替你清了门户，赔你一个就是。这丫头机灵，给你了，谢贤妃娘娘恩典。陆府死事清和，参见小姐。国公爷跟我说过，他在宫里布下了暗作。小姐，您受苦了。不苦，为了给小姐和世子报仇，这算得了什么？陛下，贤妃在御花园活活打死了本宫宫里的宫女，全然没把本宫和皇家规矩放在眼里，求陛下给臣妾做主啊！一个不懂尊卑的奴才，死了就死了。好一个贤妃，好一个沈燕宁！小姐，皇后娘娘下令，让您明日起去她宫里请安，怕是要借机羞辱您。好戏这才刚敲锣，小姐你在天上看着。第1天，皇后就说我礼数不周，罚我在宫门外跪足2个时辰。我一抬头，却看见太子正从远处走来。经过我身边时，他瞥了我一眼，就那一眼，我清楚地看到他眼底闪过一道惊诧的光。我低头从他身边走过，嘴角轻轻勾起。回去路上，清河，去折几只海棠回来吧。姑刚才就觉得眼熟，原来是沈婉宁的妹妹。仔细看，倒有5、6分像。殿下，请自重，我是陛下亲封的沈美人。父皇老了，明珠蒙尘，姑倒觉得沈美人比你姐姐更让人过目难忘。小姐，小姐您在哪儿？陛下驾到！沈美人可是饿着了？陛下恕罪，娘娘不是故意的。这1年多，御膳房送来的每日都是清粥白菜，娘娘今日见了油星，一时没忍住。侯爷提到你在后宫受到冷落，是朕疏忽了。无人知我的袖口提前抹了解药，陛下渐渐放松下来，头疼缓解。他缓缓睁开眼，烛火下我穿着一身月白色的软烟罗裙，陛下怔住了，像是穿过我，看见了某个他午夜梦回时会想起的清冷皎洁的影子。那一夜，他留在了我的寝宫，极尽温柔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沈氏燕宁温婉贤淑，甚合朕心，着即晋封为沈嫔，钦此。这后宫里，只有在你这揽月阁，朕最是轻松快意。陛下，后宫姐妹众多，你也该多去看看她们，莫要让旁人说臣妾独享圣宠。你呀，真是懂事得体。不过是个卑劣之人，也敢爬到姑的头上！姑要去揽月阁，现在就去！小姐，太子深夜出宫，正往揽月阁来。他既然敢来，那就别想全虚全伪的走。
按计划行事。沈燕宁，你明知姑心中有你，为何迫不及待爬上父皇的床？殿下，我害怕，陛下身子不好，我若没有子嗣，将来是要陪葬的，我不想死。母后不会让任何人生下皇子，你争也没用。陛下驾到！谁？你们是谁？放开姑！陛下，把他扔回东宫门口，做得干净点。对外宣称，姑昨夜饮酒过多，回府时坠了马，谁敢多嘴，杀无赦！小姐，太子的腿断了，脸也伤了，对外只敢说坠了马，要卧床养伤100日。小姐，这只是我为你讨回的一点零碎利息。承平12年夏末，我怀孕了，陛下大喜过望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沈嫔燕宁怀龙翼，温婉贤淑，晋封德妃，迁居长乐宫，钦此。原本如死水的后宫又活跃了起来，宫女们纷纷使尽浑身解数，都想分一杯羹。皇后视我为眼中钉，太子视我为腹中刺。皇后的家族虽然兵权被削，但百足之虫死而不僵，想要彻底扳倒他们，必须下猛药。御花园的莲池边，我与太子再次偶遇。儿臣恭喜德妃娘娘终于得偿所愿。目光扫过她两腿之间，殿下近来可好？腿伤可痊愈了？母后如今视你为眼中钉，若你失足落水，我想她会很欣喜。殿下，臣妾与皇后娘娘始终是一条心。哦，贤妃有把柄在我手里，殿下不想看看吗？好，好得很。狗咬狗的戏才刚打好台。陛下，臣妾这2夜总是梦魇，梦见孩儿啼哭不止，许是该为他祈福了。好，朕陪你一起去。陛下，皇后娘娘请您速去，贤妃娘娘寝宫出了要紧事。太医当众揭发贤妃所用熏香含获新迷神之物，长期吸入致龙体受损，人赃并获。来人，把贤妃给朕拖下去！国公爷要你安生。转眼深秋，皇后亲爹裴老将军与敌国交战，不听劝诫，一意孤行，中了埋伏，3000敌军坑杀我军3万将士。陛下震怒，兵权落到国公爷手上。国公爷挂帅出征，带了一名青年将军。那青年有勇有谋，力挽狂澜，将敌军杀得片甲不留，一夜成名，名为韩静。听到喜报的时候，我正对着铜镜描眉，笔尖咔嚓一声断了。狂喜还没漫上来，国公爷的密信随之而来，每一个字都像滚烫的钉子，狠狠凿进我眼里。他知道，他什么都知道。那是布谷鸟烧上的红绳穗子，已经被岁月磨褪了色。皇后慌了，中秋宫宴，她推亲妹献舞邀宠，求一线生机。水袖抛出去时，眼波也抛向玉座。陛下放下了酒杯，我也端起了皇后送来的安胎汤，汤无毒。皇后瞥来的目光，我懂，皇后只是想让我尝尝什么叫命悬一线。借着袖口的遮挡，将藏在指甲里的粉末弹了进去，然后将那碗羹一勺一勺当着她的面慢慢喝完。我的肚子好痛！叶宁，叶宁，你撑住！太医，快传太医！陛下，娘娘这是中了剧毒。我的孩子，我的孩子！毒药从皇后贴身嬷嬷身上搜了出来，皇后百口莫辩，她送的是警告，我回敬的是死局。废后！太子跪地求情，却被陛下一脚踹开。那一夜，长乐宫的灯火亮了一整晚，我失去了孩子，也失去了做母亲的资格，但我赢了。
对我是皇后。废太子的呼声日益高涨。陛下已拟好诏书，欲立3皇子为储，就在这几日。这最后一根稻草终于压垮了太子的理智，他决定铤而走险。3个月后，太子大婚那日，择锦而序，夫妻同劳。今日，这江山该换主了！逆子，你这是要弑君杀父！今日成王败寇，历史由我来写。谁你？呼将，诛杀逆贼！燕宁，你终于醒了，吓死朕了！他把金镶玉凤印放在我手心。皇后娘娘千岁，千岁，千岁！太子作为谋逆主犯，本应处死，但我向陛下进言，不如留他一命，将他贬为庶民，流放城外，让他亲眼看看这盛世繁华，求而不得。封后大典那夜，大雪纷飞，我站在高高的城楼上，远处京城灯火辉煌，笙歌彻夜。要不要扔远点儿，别脏了小姐轮回的路。2年后，我省亲回侯府，朱门大开。侯爷，我们回家了。回宫路上，凤驾经过西市喧闹，人声里一道尖利嗓音刺破帘子：“你个死丫头，还敢顶嘴！都是赔钱货，都是赔钱货！”娘，翠儿有孕在身，您别总说这些。那是大哥，即使生活磨平了他的棱角，即使日子过得清贫，但他依然保留着那份善良与担当。隔着纱帘，我看着那个曾经在大雪夜给我送窝头的少年，如今已为人夫为人父。清河，赏1000两黄金给那男子，就说皇后娘娘同为女子，听得动容，赏她善待妻儿。娘。忽然想起很多年前那个下雪的冬天，我蜷在柴房角落，饿得发抖时，他从门缝塞进来的窝头。大哥，珍重。15年好像一晃就过了。陛下在永安殿病重那日，燕宁，朕要走了，你要好好的。我接近你，本是为报仇。可这10几年，你护着我，给了我尊荣，给了我一个孩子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皇太后娘娘千岁千岁！我抚养的皇子登基那日，我成了这大燕朝最尊贵的皇太后。将天下交给他后，我搬进宁寿宫，每日吃斋念佛，不再过问世事。这些年的恩恩怨怨，仿佛都随着香灰散去了。边关急报！大将韩静在与敌军的决战中力竭而亡。韩静，长长久久，平平安安，这一切终究是一场空。太后娘娘，这是心病，药石无医。做个好皇帝。眼前的景象开始模糊，耳边的哭声渐渐远去。恍惚间，我仿佛听到了熟悉的鸟叫声，清脆欢快，充满了希望。我费力地睁开眼，看见前方有一束光。燕宁，这次我们长长久久，
平平安安。傻丫头，叶宁，快来！